派来的协助人员是谁？胆大包天，敢私自行动，眼里到底还有没有组织纪律？队长，这个我们也不太清楚。任务结束之后，把那个擅自行动的人员找出来，立刻踢出一组。是，队长。一群废物！咦，脏死了！你也太狠了吧！这才10分钟就清理完所有据点。当然，本少我亲自出马，哪能不？对了，咱们这次行动对手到底是谁？开了半个小时部署会，有这时间，我敌方老巢都端掉了。就是，他们队长好像叫什么猎影来着。你说行动队长是谁？华国特别行动处 A 组队长猎影放下武器，束手就擒。是总部的王牌特工追影，他怎么会来协助我们？这你就不知道了吧？他和队长7年前出任务的时候认识的。追影对队长肯定有意思，他对队长也不一般。你们2个立刻返回据点等待，随时听候指令调查。是队长。莫寒，你先回去提交任务报告，剩下的交给我吧。哥们儿都懂。报告队长，1号队员追影任务完成，敌待肃清。抱歉啊，队长，2晚一去，风头都被我抢了。谁让你不听指令擅自行动的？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没事，一点小伤。哎，队长这个紧张神情是心疼我了？谁心疼你了？我是怕你受伤拖后腿，总部问责下来我没法交代。队长，只是害羞了。胡说什么啊？月野，有些话我憋在心里很久了。和你相识这7年里，我为谁出生入死，又和谁并肩而立，你全然不知。Don't hesitate to call me, just let me know. I hope you'll never forget. My world is only you. 我去接个电话。你去吧。月影和绿影，你这么紧张干什么？喂，多少？不好了，老夫人晕倒了。我马上回来。出什么事了吗？你怎么了？家里出了点事，我去处理一下。哦，你去吧，路上小心。月月，下次见面的时候记得给我你的回答。没有你的回答呀，自作多情。喂，怎么了？不好了，大小姐，江总突然晕倒了。等着我，我马上到。
对不对？把这些都处理好。是老常。庄少，你受伤了。不碍事。奶奶，雨禾，你回来了，奶奶快撑不下去了，这辈子就是盼着你结婚生子。奶奶，您别胡说，你一定会没事的。雨禾呀，你能不能答应奶奶，娶了江城首富的千金江宁？什么？对爷，有些话我憋在心里很久了。和你相识这7年里，我为谁出生入死，又和谁并肩而立？你全然不知吗？我奶奶，我不能娶她，我有喜欢的人。哎，奶奶，您别吓我！奶奶就一个心愿，要让奶奶死不瞑目。奶奶，您别气，我答应。好，奶奶明天就安排你们见面，直接去领证。奶奶，你这就好了。哎呦，我头疼死了！哎呦！家，我得快出去，奶奶要歇会儿。周密，你今年不会再有年终奖。呀，洛少，我错了吗？那老夫人让我帮着骗您，我不也没办法。别忘了是谁给你发的工资，下不为例啊！是此做洛少的牛马。去买衣服，明天去见江爷，可得好好收拾去。大小姐回来了，老爷，您赶紧去卧室躺着。这么快？不行，来不及了。你没事吧你啊？血？怎么可血了呀？银儿，我身边一直瞒着你，现在我快不行了。临走前就想把你的终身大事给安排了。啊，您快先别说这些了，你一定没事的，您可以治好的啊。我自己的病，我自己知道。爸已经给你定了亲。什么？您给我定亲了？是洛尘世家之首，洛家的长孙洛金河。听说小伙子相貌堂堂，一表人才呀。对爷，有些话我憋在心里很久了。和你相识这7年里，我为谁出生入死，又和谁并肩而立？你全然不知吗？静儿，你发什么呆呀？爸，我不同意这门亲事，我心里有人了。啊！爸，你怎么了？爸，你醒醒，你别死呀！爸，你醒醒啊！爸呀，你要我做什么我都答应你。
真的吗？那明天就跟我去骆家，跟骆锦和把证给领了。爸，你什么时候学会用苦肉计了？我不管啊，你已经答应我了，你可不能反悔啊！女儿啊，爸也是为了你好，爸早晚都会有这么一天的。到时候你一个人孤苦伶仃的，爸不放心啊。爸，你快别说这些了，你肯定会活很久的。亲爱的队长，生日快乐！字真丑。眼下只能先和骆锦和解，但是他要是敢越界，绿，对不起，我只能先稳住奶奶和江颖结合，但我绝对不会辜负。江家小姐，应该快到了吧？你们都准备妥当了没？老夫人放心，都准备周全了。周密还特地邀请了法国的顶尖造型师，保准给少爷拾掇的体面。这就对了，第一次跟人家姑娘见面，应当留个好印象。这锦盒怎么还没下来？还没弄好吗？奶奶，我收拾好了。这就是顶尖造型师给你弄的。哪儿的话，他弄得花里胡哨的，我嫌丑，我让周密给他送走了。奶奶，这么盯着我看干什么？你来说，好看吗？少爷这套衣服很精神。精神就好。等下最好把江颖给我劝退。听说啊，江家丫头啊，又贤惠又懂礼。哎呀，我真想瞧瞧呢。锦和，你也盼着见人家不？半点儿也不想见。奶奶想见，我肯定想见，毕竟我们祖孙同心嘛。还是你机灵。老夫人、少爷，江小姐和江总已经到门口了。快，请他们进来。骆老太太，打扰了。骆老太太，打扰了。爸，谁跟你说的逻辑和项目很一表混在？
小花。这人不光看外表，万一人家真有本事。奶奶，您说的温柔贤淑的江小姐，就是她呀？这孩子人不可貌相。江总啊，可算把你们盼来了，从江城一路赶来，受累了吧？不累不累，能来洛府拜访老夫人，这是我们的福气啊！对了，听说啊你喜欢翡翠，因上个月特地去了一趟拍卖会，拍的一条顶级的帝王绿。不是吧？哎呀，一点心意，你可千万别嫌弃啊！哎呦，你看这水头，这颜色，真是顶级的帝王绿呀！哎，莹莹，好孩子，太有心了，奶奶呀，可喜欢的很。奶奶喜欢就好。我爸这不是害我吗？显得我多伤感一样。好孩子啊，别见外，叫我奶奶就行啊。好的，奶奶。哎，真乖。这江爷还真有些门道，把奶奶哄得那么熟了。不知道的还以为她才是奶奶的亲孙女，我这个正牌孙子倒想我插不上话的外人。还傻着干嘛？快去，去跟莹莹打个招呼。江小姐姓氏，骆锦和，锦色的锦，和平的和。这手上的茧子是常年拿枪才会有的，而且她的声音好耳熟，好像在哪儿听过。锦和哥哥幸会，我叫江颖，江水的江，聪颖的颖，以后多多关照。笑得真假。这个女人干什么？我手都被她捏碎了。精神小伙儿，就是要给你这个下马威。那就来比一比，谁力气大吧。哎呦，不错不错，锦和这孩子啊，手攥这么紧，看来呀，真对莹莹上心了，连松手都舍不得呢。哎，好了好了，都累了吧？我的手，她这是要把我的骨头都捏碎吗？这个暴力女还敢挑衅我！和她订婚，本少真是倒了8辈子霉。江总啊，莹莹啊，一路上都饿了吧？我啊，让人备了一些乐城的特色菜，我们一块去吃饭。吃完饭直接去民政局，让他们俩把证给领了，省得夜长梦多。哎，对，都听老夫人安排啊。这陆景和，你干什么？哎！松手！现在就不装了，刚刚在奶奶面前那副乖巧劲儿，现在都不演了。你知不知道你刚才笑的有多假？假的都能掉渣儿。彼此彼此啊！你那笑也没好哪去，脸上油腻跟抹了半斤猪油似的。你懂什么？本少那是微笑唇，自带亲和力。行了，不跟你扯这些了，还有正事儿跟你说。一会儿咱们就去领证了，有些话我得说在前头。作为骆家少夫人，
该有的排场、首饰、零花钱我都会给你准备齐全，但是感情，你别想从我这儿要。你的感情是什么很稀罕的东西吗？你懂什么？我不用懂。你骆家的钱、权，包括你骆景和的感情，我半分都不稀罕。我和你结婚，不过就是想让我爸安心罢了。不然你以为谁会看得上你这个精神小伙？你以为我看得上你这个暴力女啊？不过也好，把话说开了，既然咱俩都是被家里逼的，不如来个约法三章，谁也别耽误谁，敢不敢？可以，说来听听。第一条，咱俩婚后互相不干涉对方私生活，不管是交朋友还是去哪儿，谁也别管谁。没问题。第二条呢？第二条，别对我有非分之想啊！别以为婚后就能缠上我，本少可不是你能觊觎。放心，你长得很安全，哪怕全世界只剩下一条狗和你，我都会果断选那条狗。这话也送给你。就算你倒贴，我也不会多看你。你还少废话。最后一条呢？最后一条，咱们婚后期满1年，把双方家长都糊弄住了，咱们就离婚，谁也不耽误谁。成交。哎，但是我话要说在前面，万一你要是反悔做不到怎么办？我骆景和说话算话，要是反悔，我就是小狗，听你将引差遣。行，这都是你说的，就这么做。可要是你反悔呢？毕竟本少颜值才华都在线，万一你动了心不肯离婚，万一我做不到，那我就听候你的差遣，哪怕你让我给你舔鞋，我都愿意。好，一言为定，既掌为是。那就先去吃饭，毕竟我们一会儿还要去领证。这个暴力女也太目中无人了，本是好心叫她吃饭，她居然无视我，非得找个机会让她吃瘪不可。你眼瞎呀？没看到我脚在这儿？你踩着我了？啊！我踩到你了，我还以为我踩到石头屎呢。我现在给你3秒，立刻向我的脚道歉。道歉？是。是你先动手绊的我，我这是属于正当防御。看见了没？这就是我刚刚给你道歉的方式。你找死！这个江颖的力气居然这么大，上次能接我一拳的还是略影，他怎么会有这种实力？没想到骆景和这个精神小伙出拳居然这么快，力气这么足，这种力道的拳，我只在追影身上见过。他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哎，你们俩杵在那干啥呀？饭都快凉了。莹莹啊，你们在聊什么呢？聊得连饭都忘了吃，饿了吧？奶奶，我刚刚跟莹莹商量呢，要是吃完饭再去民政局，都赶不上趟了。不如现在就去，省得夜长梦多，是吧？是呢，景哥哥。奶奶，我们先走了。哎，这一期也不耽误吃饭呢。你看这孩子手攥得那么紧，刚才啊急着去领证的样子啊，多恩爱呀！是啊，是啊，只要孩子们愿意就好，这可是天大的好事啊！急点啊，正常。
可算把正命回来了，我心里的石头啊，总算可以落下了。英英啊，你现在啊，就是我们乐家的孙媳妇儿了。等他爸忙完了国外的那一摊子事儿回来，我就给你们俩办一场风风光光的婚礼。奶奶，我觉得吧，这些仪式我都不在乎，只要能和锦和哥哥在一起，有没有婚礼都一样。这女人演的也太假了，恶心的本少差点没把晚饭吐出来。奶奶，我累了，先上楼休息了。站住！我亲爱的洛老夫人，还有什么吩咐？你累了，我们莹莹也累了，把她带去一块儿休息吧。什么？你没跟我开玩笑吧？你让我和他是一张床？你们都领证了，是合法的夫妻了，哪有小夫妻刚结婚就分房睡觉的道理？传出去，人家会笑话我们乐家的。奶奶，您说的对。我不要，我坚决不跟他睡一张床。让我和这个暴力女同床共枕，还不如让我跟狗挤一窝呢。完了完了，还是被奶奶逼得跟这个暴力女睡一起了。你去睡沙发。凭什么？就凭我的房间我说了算。行啊，那我这就告诉奶奶去。江颖，你幼不幼稚啊？还玩告状这一套？哎，我睡沙发。真是货爹，本少什么时候受过这委屈？我天！这破假发都闷一天了，头皮都痒炸了，不行，得赶紧去洗个澡。这暴力女应该睡着了吧？哎，可以放心去洗了。原来精神小伙的造型是他故意装的，不过这小子身材倒还挺不错的，肩线还挺宽，不像个花架子。江颖，你不是睡着了吗？怎么还偷看本少洗澡啊？你少往自己脸上贴金啊！我只是……这是枪伤。你明耀没事吧？没事，一点小伤。哎，出去！看什么看？流氓！你受伤了？关你屁事啊！怎么伤的？怎么？难道因为本少受伤了，想关心我？我知道本少风流倜傥、英俊潇洒，爱上本少也是很正常的事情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江颖，我们是约法三章的。你疯了啊，江颖！这是要让我断子绝孙啊！是又怎样？我不跟你吵。嫌犯 L 现身处云锦会所，即刻前往该地点，对疑似目标 L 的人员展开调查，务必谨慎行事。收到。
本少要换衣服，你回避一下。本少要换衣服，你回避一下。这么晚了，你要出去吗？晚上外面不安全，知道吗？约法3章第1条，婚后互不干涉私生活，去哪儿见谁，谁也别管谁。这是你自己拍着胸脯说的。好心当做驴肝肺。站住！撞了人还想走啊？眼里是不是没有我这个陆少了？哟，这不是洛少吗？好久不见啊！怎么你也来这里寻乐子？这不是陆明轩吗？的确好久不见。我记得你上次喝得酩酊大醉，躺在大街上，被你爹一顿胖揍，差点没站起来。这才过去多久啊？倒是又生龙活虎的出来晃荡了。洛景和，我今天非教训你不可！我今天没空陪你闹，识相点，就赶紧给我滚！别怪我不客气。洛景和，我早晚要把你踩到我的脚底下！Keep you waiting. I'm gonna feel it so strong. This is making me alive. We don't even have. 结合截获的图像信息，判定目标为22到27岁，体型偏瘦的男性，手腕中到8，重点核对该特征人员。I wanted you. 这些都不是。绿野，你怎么也在这儿？我还以为总部就派了我一个人呢。还要行踪隐蔽，单项调查风险太高，总部多派些人手也正常。你排查怎么样？我刚排查完3楼，大部分房间都是普通客人。这几个是我拍的重点嫌疑人，特征跟目标也有点像，你帮我重点排查一下。你找死！他手上的伤。绿野，抱歉啊，现在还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总不能告诉他我已经跟人领了证，还签了1年后才能离婚的婚前约法3章吧？这要是说了，7年的心意全泡汤了。因为我有契约在身。契约？什么契约？就是普通契约，没什么重要的，不值一提。绿野，我1年以后，不，360天之后，我一定娶你，你相信我。为期1年的契约，他还支支吾吾不肯明说。我和骆锦和的婚前约法3章刚好也是1年期限，这真的只是巧合吗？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是不是不相信我？我发誓啊，我绝对没有做对不起你的事情，也绝对没有骗你，更不会辜负你。我要是骗你，我下次出任务竖着进去。不许说这么不吉利的话，我相信你。我就知道绿你最善解人意，最懂我，不像那个石一。不像谁？
不像江颖那个美女一样。没什么没什么。对了，陆毅，那你刚刚是答应我了吗？我可没答应。为什么呀？你刚刚明明都答应了。对，陆毅，你要干什么？摘面具是不符合特工守则的。你别逼我！如果我偏要你，以前怎么没发现陆毅这么霸道？这强取豪夺的样子，跟那个暴力女江颖有点像。不对，不能这么想。那我你想怎么样？和我打一架吗？那我就从了你。你笑什么？我那是给你面子，不是打不过你啊。好啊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完了，就要以真面目见猎影了，还没好好打扮一下，他会不会觉得我长得丑？会不会觉得我跟想象中不太一样？不是摘面具吗？怎么还掐人呢？这是你拒绝我的惩罚。我这个人呢，不喜欢强人所难。我等你自己愿意摘下面具那天。这掐人的力道，怎么跟那个暴力女江颖有点像？哎，最近怎么老想起来那个暴力女？呸！晦气！对你下手也太狠了，疼死我！回来啦！他胳膊居然也受伤了，位置还和我掐追影的一模一样。你胳膊好像受伤了，没事吧？来，我给你。停！别动手动脚的。本少胳膊好得很，咱们签过约法三章，保持距离。跟追影一样能撞。这么晚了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在等你回家呀。等我？我是不是熬夜出任务眼花了？江颖居然对我笑得那么灿烂，还在等我。黄鼠狼给鸡百年，绝对没安好心。说不定这个暴力女憋着什么损招呢。你怎么不说话？你这么晚了，是不是去哪里鬼混啦？比如说会所。约法三章第一条，婚后谁也别干涉谁的私生活，去哪见谁，谁也别管谁。这么晚了，你要出去吗？晚上外面不安全，知道吗？约法三章第一条，婚后互不干涉私生活，去哪儿见谁，谁也不管谁。这是你自己拍着胸脯说的。这个骆锦和还挺记仇啊！总算让那暴力女人吃了一笔，舒服。喂，骆少，出大事了！陆明轩联合公司5大股东要逼您在明天的董事会上签署星耀计划的项目投资书。星耀计划？对，就是 L 国之前找我们的那个星耀计划。当时您说项目风险太高，直接给拒绝了。那个项目不仅风险高 ，L 国的负责人身份根本说不清，简历上的关键信息回答的也模棱两可，一看就是不值得托付的合作。时间都过去那么久了，他们怎么突然揪着这个项目不放？具体不清楚，但我觉得一定是那个陆明轩在背后搞窜。现在公司的5大股东已经把他们的股份全部转让给了陆明轩，陆明轩现在持有公司40%的股份，已经成为了公司最大的股东。如果他执意要投，陆氏集团必须要启动对星耀计划的投资，对吗？还有转机，只要您能让江小姐帮您，就能翻盘。江野，我找他做什么？他能帮什么忙？骆老夫人把她手里的20%骆氏股份全部转让给了江小姐。什么？我和江颖才领证几分钟啊，老太太把股份都给他了，哪里是偏心啊，简直就是危言耸听。骆少，您先冷静，现在不是气的时候，只要江小姐愿意帮你，她
他的20%股份加上您的31%，您依然是公司最大的股东，可以使用一票否决权拦住投资。和江颖，他大概率不会帮我的。为什么呀？您和江小姐可是夫妻呀！什么夫妻？他巴不得看我吃瘪呢，怎么可能帮我？行了，别问了，没有为什么，反正他肯定不会帮我的。谁说我不会帮你？我在门口都听到了，我可以把股份都转让给你，帮你度过这次难关。你偷听本少打电话？我就是路过门口不小心听到的，算不算偷听？我不管，你就是偷听。那你到底要不要我帮你？要是让他帮我，我手里就有51%的股份，还是公司最大股东，能直接否决投资。可这样一来，就欠了他一个天大的人情，以后岂不是更要被这个暴力女看扁拿捏了？不用，你的股份你自己留着吧，我不用你帮忙。真的不用？不用。你赶紧起来！你干什么？你要对本少图谋不轨吗？是我的。这个暴力女居然敢这么挑衅我，简直无法无天了！趁现在看看她胳膊上有没有被掐的痕迹。江姨，你个流氓，还要扒我衣服！我就知道你是个流氓，图谋不轨。老实点，别乱动。你别再碰我，不然我对你不客气。糟糕，刚才动得太狠了，扯到上次出任务留下的伤口了，疼死我了。怎么样？哪里痛？别碰我！不用你家好心。别乱动，让我看。没事，一点小伤。我怎么会觉得他和绿莹那么像？喂，喂什么喂？有话就讲，有屁就放。药箱在哪？我看你伤口像是裂开了，得赶紧处理，要不然会感染。在那边。上次这么认真给我包扎伤口的人还是绿影，这个暴力女怎么转性了？居然这么好心，该不会是趁我病要我命吧？真没想到，江城首富家的千金还会给人包扎伤口，确实让本少出乎意料。我也没想到，洛城世家的大少爷居然会把自己弄成这么严重的伤，这可不像是普通打架能弄出来的。你这伤到底怎么来的？这伤口边缘整齐，看着倒像是枪伤。这伤口是枪伤，一般人根本看不出来。这暴力女居然能察觉到不对劲，她到底是什么来头？还能是怎么来的？我就是跟人打架不小心磕到。再说了，我受的伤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别以为你给我包扎了个伤口，我就会对你感激涕零。他说谎，这分明就是枪伤。追影上次出任务也受过枪伤，他们的位置都一样，他到底是不是追影？你看着我干什么？难道你被本少帅气的面庞跟完美的身材吸引住了，无法自拔的爱上我了？是啊，我就是无法自拔的爱上你了。洛少打算怎么办？你干什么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可是伤患。哎，我们约法三章的，你不能对我图谋不轨。好啦，不跟你闹了，该睡觉了。你受伤了，今天晚上我睡沙发，你睡床。这暴力女到底怎么了？又是给我包扎伤口，又是主动让床的，难道她真的像她说的那样看上我了？不行，本少不能再欠她人情了，不然以后肯定要被她拿捏。我不需要你让床。她好像没带行李吧？穿的还是白天的衣服，连换洗衣物都没有。有没有换洗衣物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懒得管他。可你只是笑着，眼角处却有流星闪烁。
你结合我上次让你查的新药计划的相关资料，做一份项目的评估报告，具体标注辽国项目负责人的身份依恋，还有资金流向。明天早上8点送到我家里来。是，洛少，我马上去办。对了，顺便帮我买点女士用的洗漱用品，最小码的就行。这个暴力女虽然力气大，但是身板小，应该只能穿得下最小码的吧？洛少，您让我买这些干嘛？您不会要穿吧？闭嘴！哪来那么多废话？做好你该做的，不然把你讲进口里。哎，不敢，洛少，我这就去办。洛少这黑眼圈还扶着腰，昨晚跟江小姐肯定战况激烈呀，难怪让我买女士用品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儿。周密，你准备的东西呢？你愣着干什么？啊，洛少，我在。洛少，这是您要的新药计划项目评估风险报告，请您过目。不错。还有呢？啊，不就这一个文件吗？我说衣服。哦，买了，都是今年的新款高定，还有洗护用品。没想到骆锦和这个傲娇鬼这么爱打扮，给自己买衣服还得要最新款，倒是挺讲究。5万，给你的衣服。这衣服是专门给我买的？才不是啊！你别自作多情，我是看你一直穿一身衣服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们骆家欺负你呢，丢的也是我的人。不管怎么说，多谢骆少了，这些衣服我很喜欢。这女人不装模作样的时候，居然还挺可爱。江小姐，这些衣服和用品呀，可都是骆少昨天晚上特地嘱咐我。周密，你奖金不想要了？我错了，骆少。你别听他胡说啊！我那都不是特意准备的，是顺便买的。我知道这些是骆少顺便给我买的。周密，去公司。这口是心非的样子，跟追一样。走过了人来人往，不喜欢也得。骆少放心，陆明轩肯定没跟那群人说星耀计划的风险，那群人眼里只有高回报，所以铁了心的想让骆氏投资。现在有了这份评估报告，那群人一定可以迷途知返。周密，你说陆明轩为什么非得煽动大家投资 L 国的新药计划？陆伯父在金融圈也算摸爬滚打这么多年，不可能一点风险都看不出来。这个具体说不准，但我觉得他就是单纯的想跟您作对，毕竟这么多年您一直压着他，他总想找机会翻身，不是吗？对了，罗少，有话直说，要不中午让厨房给您炖几个腰子伯伯。您看您黑眼圈这么重，昨天晚上跟江小姐肯定累着了吧？你脑子里都装了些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我为什么要吃腰子啊？本少最讨厌吃这东西了。我不就是想让你补补吗？我不吃，这个月奖金扣完。别呀，罗少，开车。这都9点05分了，骆董怎么还没来？这董事会都快开始了。这么大的事总不能少了他，该不会是路上出了什么岔子吧？他骆景和能有什么事儿？无非就是知道自己大势已去，索性装怂不敢来了。说的是，现在陆总手握40%的股份，您才是公司最大的股东。陆要是投资新药计划，那就是百上垫底呢。只要陆氏签下新药计划的投资协议，我就算完成了 L 国那边交代的任务。到时候他们承诺的资源都会到位，拿下骆家，掌控整个骆氏，不过是迟早的事。诸位，我看骆景和也是不敢来了。我宣布，即日起，骆氏集团正式投资。谁说我不会来？骆景和。
看陆总的表情，见到我很失望。怎么会呢？我巴不得骆总亲自来签下骆氏对星耀计划的投资书呢。看来要让你失望。诸位，今天我来就是明确告诉大家，我们骆氏集团绝对不会签署 L 国的星耀计划。罗总，这是为什么？星耀计划回报率那么高，明明就是稳赚不赔的好事啊，你怎么能拒绝呢？王总觉得这是好事，那我倒是要问问大家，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星耀计划为什么能给到那么高的回报率？当然是因为他们是初创公司，急需资金支持啊，而且 L 国想进军华国市场，和我们骆氏合作，要拿出足够的诚意让利啊。诚意？王总口中的初创公司根本就不是新成立的企业。这怎么可能？陆总明明说这是 L 国的刚起步的优质项目。陆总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啊，陆总，你可不能骗我们啊！我们把股份都转给你了。我陆明轩怎么可能骗大家呢？真正骗大家的是他骆景和，他3番5次阻止投资，就是见不得大家赚钱，怕我们抢了他的风头，夺了他的掌控权。陆明轩，你少血口喷人，骆少是为了大家着想，你别在这里混淆视听。为大家着想？那你倒是告诉我，他是怎么为大家着想的？跟我白牙，谁不会啊？没有证据，谁信你啊？周密，把星耀计划的风险评估报告拿给诸位看看。是。诸位，这份报告上明确指出了星耀计划的诸多致命风险，而且资金流向不明。L 国的项目负责人简历上也多数造假，根本不是什么值得托付的合作伙伴。不知道骆总对这些是否知情？这项目这么多个，一个字都不提，这分你往河火坑里推啊！就是啊，陆总，我们把股份都转给你了，你居然瞒着我们这么大的风险，这项目我们不投了，把股份赶紧还给我们！够了，够了，都给我闭嘴！你们别被骆景和给骗了。一份破报告谁不会写啊？既没有专业机构的盖章，也没有权威商家的签名，就是他骆景和为了阻止投资凭空伪造的。骆少，对不起，都怪我没有时间来得及找专业机构签字盖章。没事，别着急。怎么样，骆景和？是不是被我说中了？所以无话可说了。这份报告上的每一个字、每个数据，都是真实的。真实的？那你倒是拿出证据啊！没有证据就是假的。我现在的确证明不了。证明不了，那这报告就是假的。豆豆说的对，你就是想骗我们。没有证据，谁信你啊？我今天就能找权威的测评机构连夜测评盖章，明天一早就会给到大家铁证。明天？骆景和，你是不是以为我们会蠢到给你时间去做补证啊？啊！我劝你现在就把这个项目书签了。否则，我就召开临时董事会，凭我的股份把你踢出骆氏集团。快签！快签！快签！好，我签，到时候你们别后悔。快签！不能签啊，骆少！不能签。不能签！可恶！江小姐，您来帮骆少了。什么？你是江颖？对啊，骆少，江小姐还穿着您给她买的衣服呢。这怎么可能？气质这么温婉的女生，居然是江颖那个暴力女，一定是我养。这是股权转让书，我把我手里骆氏集团20%的股份全都转让给你。我不是说我不要。各位，现在骆总手里拥有骆氏集团51%的股份，请问在座的各位股东，有谁的股份占比能超过骆总？既然没有，那骆景和依旧是骆氏集团最大的股东，拥有公司的任何决定的1票否决权。既然没有，那骆景和依旧是骆氏集团最大的股东，拥有公司的任何决定的1票否决权。我不服。这个8和 L 有些相似，
你凭什么在这里指手画脚？你跟骆景和什么关系啊？你为什么平白无故把这么多股份给他？我跟骆锦和是什么关系？好像没有义务告知你吧？我知道了，他这么护着你，你该不会是他养的情妇吧？啊！我告诉你，你再胡说八道一个字，我今天让你横着走出这个会议室。这个和我针锋相对的傲娇鬼，居然会帮我出头！你们给我等着，这笔账我迟早要算。骆总，我没做了。是啊。你这么看着我干什么？我那是路见不平拔刀相助，你可千万别爱上我。不管怎么说，刚才还是谢谢你啊。我可担不起你的谢谢。这么说起来，我还是得谢谢你。不过今天你就算不来，我就算签了这份合同，吃亏的也是他们。我早就把骆氏的优质资产转移了。说到底，我还是欠了你个大人情。说吧，想要什么样的回报？只要我能做到，我都满足你。真的什么都可以吗？你要干什么？回报归回报，以身相许可不行啊！你不会真的想以身相许吧？不行，绝对不行！我们可是约法三章的。幼稚。喂，洋洋，你以为骆景和是真心想娶你啊？别傻了，骆家早就对你们江家图谋不轨了。下一步他们怎么算计江家？现在立刻来云锦会所438房间，我来给你看证据。鬼话连篇。这个疤和 L 有些相似。总部给的 L 的资料截图不够清晰，但疤痕的位置、形状都和陆明轩的一模一样。而且情报显示 ，L 最近频繁出现在云锦会所，去见见他也好，看看能不能将他的疤痕拍下来，送回总部对比。该死的江阳！销毁散放实验了。那当然，陆总吩咐的事，我们怎么敢马虎？保证他喝下，不足10分钟，浑身发软，人人摆布。该死的江阳，坏我大事！等会我定要让他失了清白，让他在骆景和面前抬不起头，再把他的香验室给录下来，发给骆景和。我欣赏欣赏。陆总这么费心，是想把什么好东西发给我？江小姐，您可算来了。来，先喝杯水，润个头。这水有问题。不好意思啊，陆总，不小心打翻了。陆总应该不会介意吧？怎么会呢？小事一桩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给江小姐再倒一杯。不必麻烦了，陆总，我们直接开门见山的说吧。你说骆家对我江家图谋不轨，有什么实质性的证据？这是骆家的内部资金财务报表，你自己看，他们早就出现了巨大的资金漏洞。骆景和娶你，根本就是为了吞并你江家产业，填补这个窟窿。这件事情的真假，我回去之后会派人核实。要是没有什么别的事情的话，陆总，您先走。想走啊？没有那么简单。你以为只有水里有料？桌上的熏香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销魂香，
baby， 眼下只能用组织的通讯机向追影求救了。给我好好伺候伺候江小姐，录下来的视频，我要让陆景和亲眼看看，他的女人是怎么在我面前卑躬屈膝的。给我好好伺候伺候江小姐。这暴力女跑哪儿去了？不好，对云有危险！绿野，等着我！没用的，这药的力量，就算你是练家子也扛不住。住手！住手！洛景和，你怎么会找到这儿来？绿野，稳。洛景和，既然你自己送上门来，今天就别想活着走出去。给我上！你别过来，洛景和，我警告你啊！我是公司第2大股东，你不能碰我！绿野，你没事吧？江野，怎么是你？明明是掠影发的求救信号，定位也在这里，难道江野那个暴力女就是掠影？你来了，我就知道你一定是追影。你怎么知道我的代号？你就是掠影。江野，你醒醒！ ฉันนั้นแสนจะดีเธอเองก็คงจะเห็นแต่เหมือนว่าฉันก็ยังไม่เป็นคนที่เธอต้องการฉันก็พร้อมจะทำทุกอย่างพร้อมจะคว้าเธอมา亲爱的队长，生日快乐！这是我送给掠影的匕首，现在在江影手里。原来你就是掠影，怪不得我觉得你们这么像。原来一开始你们就是一个人。这个江影的力气居然这么大，上次能接我一拳的还是掠影，他怎么会有这种实力？我怎么会觉得他和掠影那么像？掠影就是江影，江影就是掠影，我早该想到的。利落的身手，惊人的力气，还有那熟练处理枪伤的样子，哪一点是普通千金能做到的？我居然一点都没发现。我现在就带你回家，没人能够伤害你。骆少，你没事吧？刚刚接收到您的紧急消息，我就带人立马过来了。我没事，剩下的就交给你处理了。这些人你打算怎么处置？骆景和，我警告你不要乱来啊！警告？你的警告对我毫无意义。好好招待陆少，让他知道什么叫规矩。你刚刚让我们赵夫人差点失去了清白，现在我要好好的教训。你想干什么？你们两个把陆总给我捆起来，然后好好的伺候陆总。周密，你敢！我陆家在洛城可不是吃素的，你动我一个手指头，我让你全家陪葬。你们要是不照做，洛少的手段你们是知道的。丢了工作是小事，但在洛城能不能立住足，我就不清楚。别，周顾里，我们做，我们马上做。陆少，对不住了，你们别过来，我看。哎，你们。
你放我！你们在这盯着，谁也不准离开，按照骆少的意思办，记住了，别让他耍花样。是。江野，撑住，我去给你喊家庭医生，我马上回来。这样，别走。听话，我在呢，但也得等医生回来。听话。你干什么？已经完整靠在怀里，已经半小时，我以为着你，你却和我保持适当距离。江野，你冷静，别乱来，我去给你喊医生。都这时候了，这暴力江映力气还那么大，力气这么大，不愧是江映。还好本少不是趁人之危的小人，忍住了。你要是等他醒过来，发现又给他一手刀，我得砍死我！算了算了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去给你喊医生。哎呀，我的腰！江阳、洛锦和，你们给我等着！今日我所受的奇耻大辱，他忍掉你们100倍、1000倍偿还！啊！是二国首领，这个节骨眼上他打电话来干什么？首领。洛氏集团的资金怎么还没注入新药计划？首领，计划出现了点问题。意外？不管你有什么意外，新药计划的资金必须尽快到位，否则你想拿下洛家的妄想就彻底作废。我们可不会帮一个废物。是，首领，您放心，我一定想尽一切办法排除一切阻碍，绝不会耽误您大事。最好如此。对了，提醒你一句，华国情报处的人已经盯上你了，他们正在全力抓捕 L， 你最好收敛点，别坏了我们的全局。退，就是要退！L 已经被盯上了。再用这个身份传递情报，迟早要被揪出来。不行，不能再轻举妄动了。那假如把这财务漏洞这点黑锅扣到陆景和头上，把这伪造的财务漏洞报表抛出去，洛景和必定名誉扫地，到时候我再煽动那些准户股东集体发难，彻底把洛景和赶出董事会。没了洛景和，整个洛氏集团不就是我一个人说了算？新药计划的投资不是手到擒来？这里是陆家，眼下只能用组织的通讯器向追影求救了。给我好好伺候伺候江小姐，录下来的视频，我要让陆景和亲眼看看他的女人是怎么在我面前卑躬屈膝的。陆明轩涉及害我，情急之下，我只能用掠影的特工通讯录发布了求救信号。
所以赶来救我的人住手！你来了，我就知道你一定是追影，所以前来救我的人是骆锦和。能通过特工通讯器精准定位，并且第一时间赶到现场的，只能是追影。我就知道骆锦和就是追影。你终于醒了。感觉怎么样？还难受吗？没事儿。你坐好别动。医生特意嘱咐了，你刚醒，身子还虚，药效都还没过去呢，能坐着缓口气就行，千万别硬撑。一会儿把药给喝了。你这不看着我干什么？我哪有那么弱？也不看看我是谁。是，你是华国情报处第一特工队队长岳莹，哪有那么娇弱？你都知道了？当然，岳莹专属通讯器，还有我送给岳莹的匕首都在你身上。我要是猜不到，那不是蠢笨如猪了？还不算太蠢。是你掩饰的太好了。掠影就是江影，江影就是掠影，我早该想到的。利落的身手，惊人的力气，还有那熟练处理枪伤的样子，哪一点是普通千金能做到的？我居然一点都没发现。不过也不是你掩饰的好。我们一起作战那么久，我早该猜出来了。对不起啊，月月，我要是早就猜出来你的身份，就不会让你陷入那样的危险。还有，我刚认识你那会儿，对你态度那么差。没事儿，你不用自责，我最开始也没认出来是你。可我刚找到你的时候，你好像早就知道是我。你来了，我就知道你一定是追影。你怎么知道我的代号？你就是掠影。我只是那时候才确定你是追影，之前一直只是怀疑。这手上的茧子是常年拿枪才会用的，而且他的声音好耳熟，好像在哪儿听过。没想到骆锦和这个精神小伙出拳居然这么快，力气这么足，这种力道的拳，我只在追影身上见过。最开始我是觉得你的声音有些耳熟，你手上的茧子并非平常人所拥有的，尤其是你出拳的速度和力量，也不是寻常世家大少所能有的。我也觉得，我当时接你那一拳，我也觉得你不是普通人。只不过我当时觉得什么？觉得你是个故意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你当时下手太狠了。没关系，我当时还以为你是个精神小伙呢，没想到我们堂堂王牌特工追，居然还有穿这种衣服的癖好。没有，我那是特意穿给你看的。我都有心上人了，奶奶还逼着我结婚。我那是穿给我未曾谋面的未婚妻看。心上人？那请问若少，你的心上人是谁？你怎么还明知故问呢？略爷，有些话我憋在心里很久了。和你相识这7年里，我为谁出生入死，又和谁并肩而立，你全然不知吗？你的心上人是谁？你怎么还明知故问？你还说我？你见我的时候，不也穿的跟个精神小妹儿？没想到我们华国第一特工队队长掠影，还有这种穿衣风格。我看你是真喜欢，穿一晚上都舍不得脱。我不是占你便宜啊，刚刚是情况紧急。你还有哪里不舒服？没什么，用力有些过猛。
不是占你便宜啊，刚刚是情况紧急。你还有哪里不舒服吗？没什么，用力有些过猛。我和你原因一样，我也是有了喜欢的人，被我爸用苦肉计逼着和六家结婚。先别说这些了，你一定没事的，你可以治好的啊！我自己的病，我自己知道。爸已经给你定了亲。什么？您给我定亲了？女儿啊，爸也是为了你好，爸早晚都会有这么一天的。到时候你一个人孤苦伶仃的，爸不放心啊。哎呀，爸，别想那么多了，你肯定会活很久的。我穿那个衣服，目的和你一样，只是为了逼退那个我素未谋面的未婚夫。你说喜欢的人，那你喜欢的人是谁啊？用你刚刚的话回答你，你怎么还明知故问呢？上次在云锦会所出任务，我不是都已经告诉过你答案？除非我们是夫妻，对吗？好，陆锦河，你之前问我的事情，我现在给你答案。我和你相识7年，你为我出生入死，和我并肩而立，这些我都记在心里，所以我想继续和你走下去。月爷，我不管你是洛城世家长孙，还是华城王牌特工追影，我想和你继续走下去，走过更多的起伏。谁让我早就看上你了。这句话我等了7年。我和你一样，我不管你是江城首富的千金，还是特别情报处的队长，在我心里，你就是我爱的人，是我想相守一生的人。哎，我们堂堂铁血王牌特工，怎么还哭了呢？完了，怎么还在烈影面前哭了呢？好丢人啊！没有，那是生理泪水。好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那个，你刚才还没说完呢。你是从什么时候怀疑我是追影的？出云锦会所那次任务的时候，当时你有伤，我就想摘下你的面具确认一下，可是你死活不让，还说什么有1年的契约在身，问你什么契约，犹不可说。略言，抱歉啊，现在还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总不能告诉他我已经跟人领了证，还签了1年后才能离婚的婚前约法3章吧？这要是说了，7年的心血不全泡汤了？当时我就在想，白天我和陆锦和约法3章，期限也是1年。这种种巧合在一起，让我不得不怀疑追影和骆锦和是同一个人。我呢也不是故意不告诉你的，我是怕你误会，觉得我故意骗婚，所以你当时着急摘下我的面具，只是想确认我的身份。本少还以为你迫不及待地想看我长什么样。不过略爷，我们在一起7年，你就没有好奇过我面具之下长什么样？说不好奇那是假的，不过久而久之，也就没那么迫切了。那我的长相符合你心中的期待吗？那我的长相符合你心中的期待吗？勉勉强强吧。什么？勉勉强强？本少的长相，怎么说也是洛城数1数2的，多少名媛
挤破头都想多看我。开个玩笑，你这张脸就是顶级建模脸。本帅面具之下是更帅的面具。那请问骆家大少，对面具之下的我这张脸可还满意？当然满意，满意的不能再满意了。我就没见过这么好看的女生。怎么了？我是说错什么话了吗？我那些都是真心话，绝对没有半点虚言。没什么，就是突然想起了一些事情。什么事啊？你说出来，我可以帮你排忧解难。在我是江城首富、江家千金的时候，很多人因为我的钱，对我爸说喜欢我，想要娶我。当我在学校的时候，很多人因为我的脸说喜欢我，想要跟我在一起。可是我都知道，他们都不是真心的。我能理解你。我从小到大，也有很多人是因为我是骆家长孙的身份接近，想从我这里得到些什么。抛去这些钱权名利，又有多少人是真心的呢？绿野，我绝对是真心的。和你相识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你的长相，不知道你的身份，我看中的只有你的勇敢，还有你内心的善良。我没有你说的那么多优点，我也会冲动，也会犯错。你不用妄自菲薄，我只相信我看到的。在我心里，你就是最好的。江野，无论你是什么身份，不管你是丑还是美，我都认定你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伤心事了，药都凉了，我去给你拿。来，我喂你喝。不是，不愧是掠影，还是这么豪迈。本少想展示一下自己的温柔贤淑，都没机会。怎么了？我脸上有东西？别动。我开始显得彼此茫茫有多你刚喝药喝得太快，帮你擦一下药渍。要是队长想发生点什么，也不是不行。起开！怎么又肘击我？我就开个玩笑。说到肘击，我倒是想起了一件事情。他每次这样一笑，准没好事。掠影，你要切换暴力女模式了。什么事？我记得有人在我昏迷之前给我来了一下子，让我直接昏倒了。我这个人吧，向来有仇必报。你说我该不该向这个打我的人好好报个仇？完了，该来的还是来了。我那是有原因的，我总不能什么？总不能趁你神志不清，趁人之危吧？神志不清？想走啊？没有那么简单。你以为只有水里有料？桌上的熏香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销魂香。我找到你的时候，你意识不清昏了过去，把你送到家，好像药效发作，身体发烫，神志不清，还要什么？我没办法忽略心动的线索，除你之外我没对谁动心过。你像太阳照耀着，吸引我走出漩涡，只此一你那什么？对了，瑞野，你怎么会和陆明轩在云岭会所碰面？他那人心术不正，你怎么会答应见他？是他主动喊我过去的。喂，
江阳，你以为骆锦和是真心想娶你啊？别傻了，骆家早就对你们江家图谋不轨了。下一步他们怎么算计江家？现在立刻来云锦会所438房间，我来给你看证据。当时从会议室出来，他就给我发了那条消息。那你就信了他的鬼话？我娶你才不是为了图谋江家，也不是要为了利用你。我相信你。我跟你在一起相处7年，你什么为人我怎么会不知道？我怎么可能信他不信你？那你为什么还要见他？因为 L。你还记不记得当时出云锦会所任务的时候，总部通报的 L 的身份特征？记得。总部说结合截获的图像 ，L 具体特征是一个22岁到27岁的体型瘦小的男性。关键特征是手腕上有刀疤，让我们重点核对。你是说 L 和陆明轩有关系？不，我怀疑他就是 L。怎么可能？我和陆明轩都认识10几年了，他就是一个只会吃喝玩乐的纨绔，就仗着自己家里有些家底，纯属扶不起的阿斗。他肯定不是我们总部要找的 L。凡事不能只看表面，你再讲讲，还有没有什么关于他的关键信息？我想想，他爸和我爷爷一起打拼，才有了骆氏的雏形。后来陆伯父身体垮了，就把他硬塞进公司，后来没做出什么成绩。从那次董事会上，我能看出来，他对你的敌意很大。他讨厌我，我还讨厌他呢。他从小到大，事事都不如我，处处都被我压一头，久而久之就怀恨在心，总爱做一些上不得台面的小动作。看来我们骆少从小到大都是尖子生。那当然，本少要实力有实力，要颜值有颜值，不然怎么配得上我们如此优秀的江小姐呢？好啦，坐着想。你说他除了刀疤之外，还有没有什么特别之处？特别的地方，特别丑色。我平时都懒得多看他一眼，就没太注意。疤痕的话，他好像手腕处确实有一道刀疤，是以前打架的时候留下的。L 的手上也有一道刀疤，这么一想，陆明轩手上的刀疤和总部发来的截图有点像哎。你们给我等着，这笔账我迟早要算。不知道吧？他的身高体型也和 L 完全吻合。我想起来了，想什么？上次总部让我去饮品会所查 L， 我进门就碰到了喝醉酒的陆明轩，他正准备出门和我撞了个满怀。可是上次我们收集了可疑人员的信息，总部排查过了，没有 L。这么说来，陆明轩是 L 的概率极大。哎，要是有刀疤的详细图片就好了。哎，我去找陆明轩。不用，我有刀疤的详细图。啊？你怎么会啊？我之所以去答应见陆明轩，就是为了看看有没有机会拍下他手腕上刀疤图片，确认身份。不愧是我们队长，心思就是这。照片呢，我也已经发给总部了，结果应该很快就会出来。怎么了？看这样子，他好像在给你倒水。有问吗？肯定就是喝了这杯水才被迷晕了。该死的陆明轩！我并没有喝这杯水。那你是怎么中招的？那你怎么中招的？想走啊？没有那么简单。你以为只有水里有料？桌上的熏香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销魂香。baby， 陆明轩说他对桌子上的香薰也动了手脚。陆明轩也太阴了，
身上的笋都被他剁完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已经给你报仇了。怎么报仇？我喊了2个人，狠狠地揍他，看他有没有可惜了，我没能亲手揍他。小事儿，我让周密再把陆明轩喊回来。哎，算了，我现在并不想跟他扯上。也是，我觉得你揍他就脏了你的手。要是陆明轩以后再敢出现在你面前，本少一定亲自收拾他。哎，好了，不提他，晦气。对了，你的匕首还在我这儿呢。上次发现你的时候，匕首就在你身边，我把它拿回来了。来，物归原处。这照片什么时候拍？什么照片？没有照片。这照片什么时候拍？什么照片？没有照片。大意了，怎么能把这张照片也放在抽屉里了，还让他看见了？别藏了，我都看见了。那照片不就是我吗？打开看看。看就看，有什么好看？是我生日你送我匕首的那天。亲爱的队长，生日快乐！死真蠢！那天站在你门口好久，就想看看我送你的礼物你喜不喜欢。不过看到你带着匕首，你应该还是挺喜欢的。是啊，我很喜欢。那你是喜欢这个匕首呢，还是喜欢送你匕首的人呢？我都喜欢。就知道你一定是喜欢本少的，所以才会那么宝贝这个匕首。洛少不好了！完了，偏偏在这个时候进来，洛少的好事都被我搅黄了。洛少会不会把我的奖金都扣完呀？这个周密，他挑什么时候进来不好，最好是真的有事。什么事？洛少，陆明轩在公司已经闹翻天了，他拿着一份伪造的财务报告，到处在公司里散布谣言，说您在暗中贪污公司公款，导致洛氏出现了巨大财务漏洞。他还污蔑您，说您人品败坏，私生活混乱，说您娶江小姐根本就不是真心的，而是为了贪图江家家产来弥补公司的亏空。现在啊，公司都议论纷纷的。放屁！这简直就是危言耸听！洛少，这是我的手机啊。陆明轩散布这些谣言，目的很明确，就是为了让你名誉扫地，让那些员工和股东失去对你的信任，最后逼你下台。除了谣言之外，他还有没有做什么别的实质性的动作？他已经联合了公司的王总、李总，还有几个跟风的股东，说要召开什么临时董事会，要把您逐出董事会，把决策权交到他自己手里。把本少赶出董事会，他好顺理成章的签下新药计划的项目书。他想的还真美，我肯定不会让他得逞的。看来上次董事会的事情没能让他如愿，他这是狗急跳墙了。陆明轩这次也太着急了，像被人拿着10米大砍刀架在脖子上似的。我们上次已经把新药计划的漏洞说得那么明白了，他还死咬着要投资，到底安的什么心啊？你说的对，他太急了，急得反常，就像是背后有人拿着鞭子抽着他一样，让他尽快完成这件事情。如果他是 L 的话，那这些疑点可都是我的。新药计划是 L 国的项目 ，L 的代号就对应着 L 国。如果说新药计划拿到了洛氏的投资，那最大的受益人
就是 L 国。没错，他这么急着投资，就是在替 L 国办事。我也想不明白，我已经认识他10几年了，他没必要走上投敌叛国这条路。再说了，骆氏倒了，对他没有半点好处，那图什么呀？现在纠结这些还太早。总部那边发来的刀疤对比图片，说是最快的话今天下午才能送到，到时候我们再做结尾的事。咱们现在先沉住气。现在最重要的就是你要在董事会上被澄清这些谣言，别让陆明轩得逞。我记得当时在远景会所的时候，陆明轩曾经给我看过一份文件。什么文件？我怎么不知道？那份文件大概讲的是你造成了骆氏集团财务漏洞的事情。不过我当时急着走，就没怎么仔细看。现在想来，那个文件应该也是我造的。是，这简直就是颠倒黑白。骆氏的亏空根本就不是骆少造成的，而是陆明轩他自己挥霍无度，现在竟然倒了他。他从小就游手好闲，还染上了赌博的恶习，欠了一屁股债，就偷偷挪用公款，被我发现了。我念在叔侄情分，就只告诉了陆伯父，没对外声张。陆伯父知道之后又气又急，连夜补齐了所有亏空，还狠狠地揍了他一顿。我看在陆伯父这么多年的情分上，就没有深究下去。可他居然恩将仇报，还反过来污蔑本少，真是可恶之极。既然是他挪用公款，当时的证据现在还能找到吗？这个还真没有。当时陆伯父连夜补齐了亏空，还带着他上门诚恳道歉。我看在长辈的面子上，就没有追究。骆少，办法倒是有一个，就是有些棘手。什么办法？快说。当年陆明轩贪污公司公款，知情人就只有3个，他自己、骆少您，还有陆伯父。对，就是陆伯父。只要能让陆伯父出来作证，那么陆明轩倒打一耙的谎言就能被彻底揭穿。可这是大义灭亲的事啊！陆伯父真的愿意帮你们作证吗？我不确定，但在我的印象里，陆伯父是一个明辨是非的人。但我不能把希望都寄托在别人身上。对了，董毅，我记得公司的监控是会留存1年的，对吗？没错。骆少，您不会是想通过这些视频资料？是的，我想从监控里找出陆明轩的蛛丝马迹。就算不能凑齐完整的证据链，也足够戳穿他的谎言。可是这些监控视频可是海量，马上就要董事会了，我们来得及吗？当然来得及。周密，你现在就带人去查监控，重点盘查陆明轩进出财务室的画面，特别是4月15号跟5月20号，顺便把他那段时间的财务情况一并调取。是，骆少，我马上去办。是，骆少，我马上去办。为什么偏偏盯着这2个日子？4月15号，他因为赌博欠了一大笔债；5月20号，他为了讨好他那个小情人，一掷千金买了辆豪车。但那个时候，他的卡早就被陆伯父提。你说这个钱从哪来的？还说我？看来我们骆少心思够缜密的呀。那当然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也不看我们队长有多厉害。说正事儿。你说，你真的不打算找陆伯父帮忙？我不想为难陆伯父，就算陆明轩再不成器，也是他的心头肉。从小磕着碰着，他都心疼的不行。闯了祸，也都是他兜底收拾烂摊子。我爷爷和他一起白手起家，风里雨里才有了骆氏的根基。陆伯父对骆氏的付出不比任何人少，我实在不想他在父子亲情跟公私公道之间做决策。可是这样下来，为难的就是你了。这有什么为难的？就算没有陆伯父，我也一样能够戳穿陆明轩的鬼话。那我陪你一起去。好，有你在，我心里踏实多了。你们都听说了吗？
骆景和那小子胆大包天，居然敢私自挪用公司公款，硬生生给骆氏造成10几亿的财务亏空。据说光是转入他的私人海外账户就有5个亿，全都填入他的赌债和挥霍了。这简直是滥用职权，无法无天。他把骆氏当成他自己的提款机了，对公司不负责，对于我们这些股东更不负责。没错，也不知道这么大的窟窿填上了没有。我还听说这骆景和和江城首富的千金根本就不是什么情投意合，而是为了填补这巨额的亏空。而且他私生活混乱，以前就跟不三不四的人厮混，真是把骆氏集团的脸都丢尽了。可不是嘛！现在外面的负面新闻铺天盖地，何德芳天天打电话催请愿，连几个谈好大项目都黄了，连散户都在抛售手里的股票。现在公司的股价跟坐过山车似的。关键是骆景和呢，出了这么大的事，他人影都没一个，也不出来解释一句。就是，以为躲着就能解决问题了。他哪里敢出来？现在这个局面，他就是个缩头乌龟，躲在家里不敢出来。我刚才给他打电话都没人接，我估计啊是怕被我们追问的哑口无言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骆氏集团的资金报，大家可以看看他骆景和给我们带来多大损失。大家可以看看他骆景和给我们带来多大损失。原来是真的。这个骆景和现在证据板上钉钉，看他怎么解释。哎，我本来还想给他留点体面，毕竟我跟他从小一块长大，可他太让大家失望了，拿着我们所有人的利益当儿戏。这样的人根本就不配当骆氏集团的董事长。是，骆总说的对，是，骆总说的对，这事不能再拖了，再拖公司就要被拖垮了。这几个蠢货还是这么好忽悠。依我看，咱们现在就得罢免骆景和的职务，重新推选负责人，这样才能稳住公司的局面。依我看，咱们现在就得罢免骆景和的职务，重新推选负责人，这样才能稳住公司的局面。我举双手赞成。骆景和连基本的责任心都没有，如果继续让他担任董事长，咱们股东的利益早晚都会被他亏空的。可是罢免了他，谁来接这摊子？是，这公司现在处于风口浪尖上，没个靠谱的负责人怎么行？要说合适的人选，陆总不是最佳人选吗？陆总可是陆伯父的亲儿子，跟着陆伯父在公司待了这么多年，对公司是再了解不过了。对呀，现在陆总手里的股份仅次于骆景和。陆总可是陆伯父的亲儿子，跟着陆伯父在公司待了这么多年，对公司是再了解不过了。对呀，现在陆总手里的股份仅次于骆景和，而且骆景和现在出了这档子事儿，论资历、论股份，都应该由陆总来吊起大梁。算你们几个识相。我看是，陆总刚才还在为公司说话，这怎么行呢？毕竟我还这么年轻，而且再怎么说，我跟骆景和我俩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兄弟呀。这都什么时候，还讲什么人情？公司都要被拖垮了。陆总，你可不能推辞呀！是啊，陆总，公司就等你挑起大梁呢。好了，好了，大家安静一下。那既然大家这么坚持，那我就只能暂代骆氏集团董事长。陆明轩，佩服。骆景和，居然还敢！陆明轩，你这个废物也想当董事长，是在做梦啊！骆景和，你居然还敢来公司？我为什么不敢？你挪用公款，造成了10几个亿的亏空，在外头躲了半天不敢露面，现在好意思跑出来搅局？就是，骆景和，你必须给我们一个说法。公司股价跌成这样，何德芳纷纷解约，
你到底把公款拿去干什么了？是不是真的为了填补亏空才联姻？你这是把婚姻当交易，把股东的利益当儿戏。把婚姻当儿戏？各位是从哪里听说骆总娶我就是为了我江家的钱？李总，捕风捉影可不是什么好习惯呢。这大家都是这么说。骆锦和娶你就是为了用你们家的钱填补骆氏集团的亏空。就是，不然这小子哪来这些钱填补亏空？骆锦和，你不给个合理的解释，我们今天必须罢免你。骆少，他们欺人太甚。都说完了吗？我没有挪用公款，更没有造成公司的财务亏空。你胡说！我手里有你挪用公款的证据，公司上下都传开了，你还想狡辩？证据？你说的证据，该不会是你伪造的财务报表吧？真正造成公司财务漏洞的人，是你陆明轩。骆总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陆明轩他染上了赌博的恶习，从4月份到5月份，连续挪用公款10几次，为了还他的赌债，为了给他的女朋友买跑车，累计金额高达10个亿。你胡说，我没有。没有。周密，把证据拿给他。是。诸位，这是4月15和5月20日晚上财务室的监控视频。怎么回事？视频不是被删了吗？陆少此时此刻怕不是在想，这视频我不都删了吗？怎么还有视频？陆少此时此刻怕不是在想，这视频我不都删了吗？怎么还有视频啊？骆锦和，你不要在这里血口喷人。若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当初陆伯父求我网开一面，我看在父辈情分上放你吧，不是让你在这颠倒黑白、倒打一耙的。一个破 U 盘而已，说不定里面什么都没有。周密，把 U 盘里的东西放在大屏幕上。是。骆董，这些视频是什么意思？李总何必问我？视频上的人是陆总，他做了什么，他心里最清楚。4月15号是因为欠了赌债被人堵在巷子，当天下午就从公司公款里走了500万。5月20号，他为了给他的小情人买跑车，800万也是从公账里走。这些监控都拍得明明白白。监控只能证明我进过财务室，我进去只是核对文件，我什么都没干。你还想狡辩？这是银行流水账单，里面有详细的每一笔转账的操作记录，都和监控画面里面的视频操作完全对得上。还有什么不清楚？天哪，这5月20号的800万真被他转到了私人账户。 4月15号500万也对得上，原来亏空是你搞出来的。陆明轩，你居然骗了我们所有人！不仅挪用公款，还嫁祸骆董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！假的，全都是假的！死到临头了，你还在嘴上？这视频是 AI 做的，现在技术这么发达，他骆锦和随便找一个人做一个假视频还不简单吗？还有这流水文件，肯定是他伪造的。 他们就是想栽赃陷害我。这 AI 合成确实容易假难中。老董，你这视频真的没问题吗 ？AI 合成确实容易假难中。老董，你这视频真的没问题吗？就是，你们忘了上一次的董事会，他说现在计划有风险，拿不出来半点实锤证据。他现在这些所谓的证据，肯定也是他编出来的。这么说好像也有道理。 上次星耀计划的风险评估，骆董确实没拿出什么证据。万一真是伪造，陆总再糊涂，也不至于干出这种事情。不好说啊，骆董想要保住位置，
伪造证据栽赃对方也有可能。骆锦和，凭几个破视频和文件还想和我斗？这群墙头草！骆锦和，你就是怕被罢免才做出来这些假东西，你这些证据根本就做不了数。AI 合成视频是有痕迹的，我这些监控都是安保系统里的原文件，上面有时间车和设备编号，这都经得起查看。看了他的这个银行流水记录，每一笔转账金额在银行里面都有实际性的操作记录。大家如果不信的话，可以现在去给银行打电话核实一下。哦，对，还有上次新药计划的风险评估也已经出来了，只是后来没有公布。这一系列证据环环相扣，不是你一句伪造就能轻易推翻的。骆总这么坦荡，难不成这些证据都是真的？等你证明完黄花菜都凉了，什么鉴定核实都是在拖延时间。等你证明完黄花菜都凉了，什么鉴定核实都是在拖延时间。现在公司股价暴跌，合作方跑了一半，再这么拖下去，骆氏集团就彻底废了。你们忘了上次新药计划的会议，他也是这样，拿这些模棱两可的说法拖延时间。他这话好像有点道理。公司现在危在旦夕，经不起折腾了。可不是嘛，骆总如果真的有证据，何必非要等到鉴定？还不是想要拖延时间？万一陆总说的是真的，我们耗不起呀。骆氏如果倒了，我们的股份就一文不值了。我看还是按先计划执行，让陆总再替董事长，先稳住公司局面再说。骆锦和，今天我非要给你拉下董事长的位置。陆明轩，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父亲？他怎么来了？我让周密去跟陆伯父说了陆明轩发生的事情，我就猜到他会来。抱歉啊，这件事情没有提前跟你说，我不想你。你永远都不用跟我说道歉。周密，你的奖金没了。哎呀，骆少，我错了。爸，爸，你打我干什么？你还知道有这个爸？我要再不来，骆氏集团就被你这个孽障给毁了。爸，你说什么呢？是骆锦和挪用公款，才自责陷害我，我是出来主持公道的。当年你挪用公款，我给公司填补了亏损转账记录，还有你的认错书，这些难道你都忘了吗？爸，你怎么会？你不是答应过我不跟别人说吗？我答应你是希望你悔过自新，你不仅不知悔改，还污蔑景和，还想夺取公司控制权，你对得起我吗？对得起骆家，对得起当年跟着我们一起打拼的老伙计吗？喂，总部。好。总部那边发来消息，说刀疤的对比结果已经出来了，确认陆明轩就是他，命令我们当场抓获，移交华国安全特别行动部。明轩，你真的是华国特别行动处 A 组队长江乙，嫌疑人 L， 我劝你束手就擒。没想到，一直追着我不放的华国特工，居然就是你！都别给我动！谁敢上前一步，我就枪毙谁！明轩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爸，等我逃出去，我再跟你解释。谁都别拦我！明轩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爸，等我逃出去，我再跟你解释。谁都别拦我！别动！成王败寇，没什么好生自身的。为什么要给 L 国做事？因为我恨你！从小到大，我什么都比不上你，也只有你。明轩，你糊涂了！周密，把他带走。是。
好了，一切都结束了。是啊，都结束了。队长，你是不是该考虑一下婚礼的事情？婚礼。